可怕的不是森林狼19分逆转掘金将大比分扳成1-1，而是遭遇库里同款跑步膝的爱德华兹不仅带伤打了40分钟，还高效轰下全场最高的30分10篮板2助攻1抢断2盖帽。虽然爱德华兹没有亚历山大那样的哨子待遇，但他的3分投射比亚历山大更出色，运动爆发力和身体协调性也堪称恐怖，左右手均衡，既能持球也能打无球，好胜心极强。比赛中他既能强硬突破掘金内线造杀伤，也能借戈贝尔和兰德尔的挡拆完成干拔跳投。防守端凭借2.1米的臂展和出色的横移速度，爱德华兹不仅能防守多个位置，还多次在末节主动承担起封锁对方箭头人物的重任。不过跑步膝或许会成为爱德华兹乃至森林狼想在季后赛走得更远的拦路虎，因为这种伤势具有不可预测性和反复性，注定需要一个漫长的康复过程。然而让人意外的还有戈贝尔，虽然全场4投1中仅得2分，但他在末节将约基奇和穆雷防到合计12中2，尤其在内线连续顶住了约基奇的多次强攻，让他也体验了一把恩比德的乐趣。尽管身高2.16米臂展2.35米的戈贝尔除了吃饼几乎毫无得分手段，有时甚至空篮都放不进，并且一度被嘲讽为约基奇的玩具。一些名宿也张口就说他这不行那也不行，根本不配拿 DPOY。但作为森林狼防守体系的绝对基石，戈贝尔难道不是现役联盟防守约基奇能做到最好的球员吗？而且戈贝尔还是当今联盟最顶级的护框者之一。当他在场时，对手的投篮命中率会被压到35%以下，同时他还具备极强的篮板保护能力。此外，全场9投6中3分7中4，贡献16分7篮板6助攻1抢断的迪文琴佐，不仅正负值高达正2是全场最高，关键3分、关键篮板和关键扣篮还样样都有，堪称本场的关键先生。前有正负值最高的库明加帮助老鹰战胜尼克斯，后有迪文攻防两端燃尽自己，难道前勇士球员都这么猛的吗？各位，你觉得森林狼和掘金谁能晋级下一轮？欢迎讨论。